那个吧，我从来没听说过别人喜欢，也没从来没说跟别人说过喜欢。我想今天听一把。记下来，我喜欢你，跟我走吧。小伙呀，我问你要，你能给吗？必须给。跟我牵手，蜜蜂就归你。等会儿我过来接你来啊，先回去。你说我是什么？适合做老板娘啊。我想跟他开一家属于我和他的烧烤店。可以。牵手成功的男女嘉宾可以获得由丰原县吉克村酒业提供的价值888元的喜酒一箱，长春永顺家具制造有限公司提供的价值1888元的大床一张。本栏目感谢通云县吉鹤村酒业的大力支持，再次表示感谢。好，接下来看一下站到11号位置上的接力姑娘会是谁，来，掌声有请。